来，帮我把拖鞋捡回来啊！真的，你丢也没回去，下回等我丢，下回等我丢。真的，那他丢都没回去。好容易，就摔他们就喊回来，为什么不喊回来？哦，大爷了，他去了，不去了。好，狗泳比赛开始，加油，宝贝！我才放天又不行，你不该这样的。明明一出在吗？明明一出啊，嘚儿把人跳得都很远。你抱回来呀！你不要放他，你抱一下辣油，辣，对，你抱一下火就会。哎呀！